将安康，财运广进。欢迎搜寻社会服务网络电视台及订阅，感谢您。2019-2024张楚教授的新春祝贺语爆竹一生除旧岁，豪福万象庆更新。本诗描写春节除旧迎新的景象，一片爆竹声送走了旧的一年，顶着醇美的屠苏酒感受到了春天的气息。初升的太阳照耀着千家万户，家家门上的桃符都换成了新的。元日福山地正月初一，这是一首写古代迎接新年的集锦之作，取材于民间习俗，敏感的社群老百姓过春节时的典型对白，抓住有代表性的生活细节，点燃爆竹，与屠苏酒。换新桃符，充分表现出年节的欢乐气氛，富有浓厚的生活气息。爆竹声中最除春风送暖入屠苏，逢年过节燃放爆竹，这种习俗古已有之，一直延续到今天。屠苏指古代春节时喝的用屠苏草或几种草药泡的酒。古代风俗，每年正月初一，全家老小喝屠苏酒，然后用红布把渣子包起来。